大家好，这节课咱们来讲一下呀，写意花鸟画的一个用色的一些技法的一些基础。那么其实用色是非常灵活的，就是没有固定的这样一个搭配。大部分咱们讲到就是说红黄蓝啊，现在的话呢就是有这个红黄蓝，那么这些颜色，它属于三原色嘛，就是西画角度来讲的话呢，这个它们属于一个三原色。那红色有红色系列啊，红色系列包含很多种红色，对吧？比如朱砂、朱标啊，朱砂、朱标、牡丹红啊，这些都是属于红色系列。甚至赭石呢，也可以包含在这个红色系列当中。那黄色呢，就是这一个藤黄，中国画黄色比较少，就是一个藤黄色。然后青色的话呢，有这个花青，有三青，有头青，还有太青蓝啊。当然这个高级国画色当中，太青蓝啊，太青蓝也有。就不给大家找了吧，就是蓝色系列啊。然后分为三原色嘛，红黄蓝。那么这些颜色呢，调法呀，大体上是大家应该都知道呀，就是黄色加蓝色调出来是绿色，对吧？这两个颜色加起来呢是绿色，那这两个加起来啊是紫色，那么这两个加起来呢是橙色，是橘黄色。所以说呢，这三原色就构成了这些所有的一个色彩的一个，就是用这三种颜色就可以调出所有的颜色出来。那么这个是西画角度来讲这个颜色的调法。那中国画的话呢，它不单单就是说，调出来颜色就完事儿了啊。颜色呢，它还是分为水色啊以及这个实色的。就中国画这个颜料的制作和西画呢，那个油画的那个油料啊，它是不一样的。那么中国画颜料都是用这种矿物和植物为原料加工而成的。那矿物的这个颜料，我给大家找一下啊。那么矿物有哪些颜料呢？就是矿物色有哪些呢？啊，像这些都是矿物色：赭石色、石绿色、石青色、三青色，包括头青色，包括这个朱砂、朱标。这些呢都是这个矿物色。那矿物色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这些颜色当中，它都包含一个石字旁，对吧？赭石有石头的石啊，三绿啊，当然头绿和三绿这个是没有，但是这个呢，它是由绿宝石，就是在古代这个颜料呢，它是由绿宝石组成的。当然，咱们讲颜料那节课，讲那个工具那节课，咱们讲过这个，它是由什么制成的，对吧？那么这个我给大家主要讲的就是这个石色。那这些石色呢，它的颜料是非常厚重的，就是画到画面当中呢，颜料给人感觉是非常厚重的非常沉着，并且呢覆盖力特别强并且它们在调的过程中呢，它会有一定的沉淀效果这些是矿物色它的特点就是沉重厚重、沉着、有覆盖力、易沉淀，这个是矿物色。那么还有呢，就是植物色。那剩下的这些就是植物色，比方花青牡丹红胭脂甚至还有现在一些曙红色藤黄色，对吧？这些都是属于植物色。那这个太白的话呢，它也是属于现在来讲的话，也可以归为这个矿物色。但是它不是用矿物做的嘛，它是这个在古代它是用的铬白，用的铬粉，就是那个贝壳
磨成的粉儿啊，但是它的覆盖力也是非常强。那水色呢，颜色啊就是鲜艳，比较明快一些，并且呢透明。这两种颜色啊，就是各有特色嘛，可以产生相互补充的这样一个作用。其实中国这种东西其实很有意思，都是有对比性的，就是说它有一个覆盖力强的，那么另一个呢，它就是覆盖力弱啊。有一个这个比较明快的，有一个呢就比较沉稳一点啊。有一个鲜艳，对吧？啊，有一个呢就稳重啊。所以说，中国文化呢，中国颜色也是通过中国文化，然后呢这样发展演变出来的中国画的这个颜色。那么，咱们这节课讲颜色，不是说具体的要讲这些颜色的调法。那么这些颜色的调法呢，其实是很随意的，在咱们之后的课程当中，然后呢，比方说荷花会用到什么颜色啊，紫藤会用到什么颜色，对吧？啊，具体的遇到问题的时候呢，咱们再具体去分析。同样的一幅红色的荷花，那么呢，它的调法也是有很多种调法的。同样是画紫藤但是呢，它的紫色是可以有多种方法去调这个紫色的甚至呢，可以2种颜色调一起，3种颜色调一起。那么这些呢，在之后的课程当中，具体的哪个颜色搭配哪个颜色调成什么样的一个效果，具体的咱们在之后的课程讲到哪个部分，咱们再具体去讲。那么这节课咱们讲这个颜色是讲了什么呢？我给大家说一下，讲了这个颜色的一个用法，大体的一个规律，而不是说调色的方法。那么中国画认为啊，这个用色画的时候呢，应该是同用墨一样，就是用墨和用色是一样的，道理呢都是相通的。你就像上节课咱们那些破墨法，对吧？泼墨，那么那些技法呢，都可以用在咱们颜色当中。比方说，也可以泼彩嘛，对吧？泼颜色、泼彩，也可以破彩，就是浓的颜色泼淡的颜色，淡的颜色泼浓的颜色。那么这些都是互通的都是互通的。那么除了那些和墨法相通的呢，颜色还有一些单独的一些内容可以讲，就是说在表现的手法方面可以有所不同。那么中国画的颜色呢，和墨法还有一些区别，就是说这个中国画颜色它是可以单一使用的，比方说花青色，对吧？你可以直接用，赭石色也可以直接用，就是不用去调不用去调也能用不用去调也能用。所以说在用的时候呢，就非常灵活了就非常灵活了。先举一个例子吧，先从简单的开始讲起，行吗？先从最简单的、最基础的，咱们开始讲一下这个用色的方法。那么其中一种就是单钩填色法。勾填法，那勾填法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先用墨色来进行勾勒，之后呢，再用颜色去填去补充。大家都知道工笔画，对吧？可能新接触中国画的朋友可能有些不了解，就是工笔画的话，就是先勾线，然后呢再去分染罩染再去填色。那么写意花鸟呢，也有这样的画法。两人小写意花鸟，那也有这样的画法。那这样的画法呢，就是先勾勾完之后我们再去填色。但是写意画和工笔画又有所不同，没有像工笔画那么画的太拘谨，可以呢更随意一点要求不要太工整，颜色呢也要有轻重，1-2笔1-2遍就可以把这个画的很好看了不用像工笔那样3翻9染，染很多遍。举个例子
一组小竹叶子，对吧？那小竹叶子咱们在这种双勾好之后啊，去填色的时候呢，咱们怎么去填呢？可以用到这个，可以把这个竹叶子填成绿色的也可以呢填成赭石色的。那赭石色的情况下呢，是画的呀，它是干枯的这个叶子。还可以呢填成绿色的，也可以啊，这两种颜色同时去调，就是看你想要表达什么季节的，想要表达呀什么思想、什么效果。那么这个用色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根据你所需要的去调就可以了。比方说，咱们先调一个赭石色，里面呢也可以适当的加点墨，去填满这个双钩的地方。注意填的时候啊，有些地方可以把它填得很满，有些地方呢可以刻意的留出一些空白出来。比方后面的咱们就填的比较满，前面的呢可以让它产生一些变化刻意的呀这样留出一些颜色出来。那么这样的竹叶子呢，给人感觉就是非常透气的，非常灵动的。那么颜色的一些绘画方法呢，那么像这个就是一个已经干枯的一些叶子，那已经枯竹，那么是这样去填色。在这个基础上呢，咱们想让这一块增加一些绿色，产生一些变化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可以用这个石绿色，在这个赭石基础上，咱们去进行复染，去进行覆盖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说这个三绿色它是十色系列，对吧？十色系列的一个特点是什么呢？覆盖性强，对吧？所以说它呢，这个覆盖性是非常强的。当你下面有颜色，那么你上面再画这个十色的时候呢，它下面那个颜色就会被盖住大半，就会被盖住很多，并且呢还透气的感觉就是还悄悄的反着一点之前画的那个赭石色，对吧？那么整体看是一个绿叶子，还有一点点赭石。那么这是两层颜色，两层颜色画出来呢，就是非常厚重非常厚重。再加上本来这个石色，它给人感觉就是非常沉稳的感觉。所以说，这样勾填的画法可以用2遍来完成，或者是呢用1遍。那用1遍的话呢，可以直接用石绿去画，也是可以的；可以直接用赭石去画，也是可以的。如果说想画那种朱砂的竹子，对吧？朱砂的那种竹叶子用朱砂去画这个叶子也是可以的。所以说这个用色呢是非常灵活的，根据咱们主观的一个想象，那么去填色就可以，了。这个就是勾填法。那么讲的呢，咱们在课上讲的一个目的主要就是这种绘画的一个方法思路，就是可以先勾勒，然后呢再去填色，这是一种。然后在这种在画的时候调色的时候也是要注意，和调墨是一样的，笔尖上调颜色，笔肚上呢要留有水分这样的。就蘸色的时候一定不要蘸得太匀，不要把这个毛笔整体上都涂上这个颜色，那样去染这个颜色的时候呢，变化就会很少一定是笔尖上浓，笔肚上呢淡一点，然后呢笔尖上的颜色用完了，再去调，再去蘸，这样画出来的地方这样画出来这个颜色会有些地方深，有些地方浅，有些地方厚，有些地方薄，最终等干了的效果是非常丰富的，是具有变化的，是这样的。那么还有一些调色的方法比方说就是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笔上调色，这是勾填法，对吧？另外一种的这个调色方法呢，就是可以一是在笔上调色，第二呢就是在色碟中调色，第三种呢就是这种在纸上调色。
那么分别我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在笔上调色和在色碟中调色什么样子的。比方说，咱们调一个这个朱标色，再来上一点牡丹红，大家也可以用曙红去代替。然后啊，先调赭石色，笔尖上呢调一点朱标，在笔尖上啊调一点点的这个牡丹红。那么大家现在看一下这个效果。看一下这个效果，就像画桃子，对吧？咱们呢是通过毛笔的一个调色啊，毛笔的一个调色，就是没有在盘子当中把这些颜色混在一起，而是呢通过这个毛笔上的阶段性的变化，那笔肚上赭石多，中间朱标多，笔尖上牡丹红多，那么画出来的这个小桃子，是不是它本来就有一个色阶上的一个变化呢？对吧？就很自然，过渡呢就很自然。那么这个就是你像一些特殊的一些效果，你比方说就画这个桃子，对吧？那就用这样的一个方法，就很容易就可以画出这样的一个效果，就可以很容易就可以出现这样一个效果。那这个呢就是咱们讲的笔上调色。还有一种呢，第三种，碟中啊，碟中调色。碟中调色就是啊，在盘子当中，在这个墨碟当中，颜色碟当中啊去调色啊。再打个比方，比方说画这个牡丹，对吧？画牡丹其实有很多种调法呀，颜色。咱们有这个颜色，我就给大家示范一下。比方说用这个朱标色，对吧？然后在盘子当中调的呀比较匀一点啊，调的比较匀一点。那这两个颜色呢，都不太像牡丹颜色。那么怎么办呢？都不是你想要的牡丹颜色，把它调的匀一点。那这样的出现的这个效果呢，它会达到一个新的颜色。那这个就是在盘子当中调色调出来的一个结果。当然调完色之后呢，还是笔尖上颜色要多，笔肚上呢颜色要少啊，一定要记得这一点。之后呢，再用这个颜色啊去画画就可以了，对吧？去画画就可以了。就是大家可以多尝试，就像那个调绿色，你比方说调那个花青啊加藤黄，对吧？你想要一个绿色，那也是需要用到这个碟中调色的方法。那么第三种呢，就是纸上调色。纸上调色，纸上调色是什么意思呢？还是同一种颜色，我给大家做示范。这个是朱标色，对不对？朱标色在这个地方画了一个花瓣，画了一个花瓣。那么呢，
想让它产生更多的变化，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已经画上去了，怎么办呢？再调一个新的颜色，在它基础上再去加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那这个是笔上直接调出来的颜色，这个呢是碟中调好颜色之后再画上去。那这个呢是在纸面上去调色啊，在纸面上就是画上去了颜色，然后呢在这个基础上再去调色，甚至呢还可以在这个基础上进行勾勒，也是属于调色的一步。在勾勒呢，这种比较深一点的这个红，增强它的一个变化。增强它的一个变化。那这个就是在纸上，就是已经画上去的颜色，然后呢，再去根据它啊，然后再去在纸面上去改变它的颜色，去调色。那这是咱们所说的4种的这样一个调色的方法。那么还有其他的调色方法，咱们再给大家继续讲。还有调色方法呢，就是破色和点色。破色方法呢和这个破色方法和这个点色方法是什么意思呢？那破色和破墨基本上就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呢，破墨是用的墨，破色呢是用的这个颜色。破色和破墨方法一样啊。点色呢是使用颜色的造型的主要一种方法，一般就是咱们画颜色，然后这个动作是用点的方法去点的。首先咱们先讲一下这个破色吧。破色和咱们之前讲的纸上调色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。很多都是可以融合的。比方说，还是咱们画一个小桃子，对吧？画了这样一个小桃子，那么感觉它的变化还是不够。这个情况下呢，就可以用破色的方法，用这个深一点的红，对吧？其实咱们已经用过这个破色了，只不过呢，大家没有意识到，用这个重一点的，就点一下，这样就是一个破色的方法，就是用深的墨去破浅的墨，就像用浓墨破淡墨，也可以呢淡墨去破浓墨当然颜色也是一样，也可以用重颜色。你像这个就是用重颜色去破浅颜色，对吧？反过来也一样，可以用浅颜色呢去破重颜色，也是一样的点墨呢，点色法就融合在这个破色当中了，因为它怎么说呢？它们两个可以是一样的，就是点的话呢就不用再单独讲了。只不过这个点色就是指的它的一个用笔方法，那这个就是点上去的，对吧？包括一些点的方法这些就是点墨点色的方法。点的话其实也是分为很多种，就和咱们之前讲笔墨一样，它也是分为，你像这个就是比较中锋一点、比较聚一点的点，对吧？还可以散锋的点，这样也是点色的方法，散锋这样用笔，
这个也是点色，这些都是点色。也可以有大点，对吧？揉笔，揉着笔去点色，这些其实都是属于点色的一些方法，很灵活啊，在画的时候呢，可以非常灵活的去点就行。再有一种呢，就是基色方法啊，基色方法，基色方法呢，就是在和基墨啊就有点接近了。那基色方法，就是先用比较淡一点的这个颜色先画出来，然后呢再用浓的呀，再继续刻画啊。等半干的时候，或者是没有干的时候，湿着的时候，都可以进行这个基色。那打个比方说，这个牡丹花头啊，比较明显一点的。养成这个牡丹花头，可以用一点点胭脂，就是先画浅色的，太白色，太白色可以用可以不用啊。这个其实用色上的话呢，具体的咱们到之后的课程讲到什么部分，咱们再具体的去调啊，具体的去讲。那基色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先画浅的，先画上浅的，然后呢，在浅的基础上去加深，就像基墨一样，先画浅的，等它半干的时候，或者即将干的时候，然后去积这个颜色，在这个颜色基础上去加。像这些地方，对吧？想加的话呢，都可以加，使这个颜色呢产生更多的变化。让它们产生更多的变化。那这样的话，一个小牡丹花头，就非常简单的就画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运用的方法呢，就是这种基色的方法。像这些地方还可以继续基色，对吧？反面的浅的也可以基啊，基的时候呢，可以调这种太白色，覆盖力很强，对吧？啊，这些地方都可以去提，都可以去基。包括点花蕊，点花蕊也是一样，这个也是属于基色的一部分。调一个藤黄色，对吧？在原有基础上这样去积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就是一层一层的去加重，或者一层一层的去变浅、变亮啊，这样的一个画法呢，就是基色的方法，和基墨呢是很接近啊，很接近的，只不过呢把它换成了颜色而已。这个是基色方法。像这些方法呀，在实际运用当中呢，咱们会用的更加灵活。咱们前几节课讲的就是这些非常基础的一些知识点，大家在学的过程中呢，就可以穿插着去学。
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最后一个就是色墨的方法啊，也不能算成最后一个，就是这个色和墨的这样一个用法。这个是墨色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找一个盘子装颜色。就可以啊，先用颜色画一遍，然后呢再用墨色画一遍。墨的可以先用颜色调一下，然后调一个绿色的，然后画叶子，对吧？色和墨搭配在一起，笔尖上呢可以来上一点点墨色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样的一个颜色呢，是不是既不鲜艳，然后呢还很有墨气儿，很稳重？那这个就是一个墨和颜色把它搭配起来啊，去运用是这样一个效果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墨破色。本来这个是主要是颜色，对吧？用墨色呢破一下这个颜色，又回到咱们刚开始讲那个墨破色，色破墨了，对吧？勾勒上叶脉啊，这个也是属于一个之前讲过的一个色法，对吧？这种方式呢是其中的一种，就是颜色和墨可以这样去运用，就是调好颜色之后。然后呢，笔尖上再去调墨，或者是呢，调好颜色，对吧？或者是调好颜色，先画颜色，然后呢，再用墨色呀，再去破一下，这样呢也可以，就是先用颜色画一遍，再用墨色呢再去破一下，那这个也是可以的。但是这个我个人觉得啊太麻烦了，因为画画嘛，其实就是画的一个个人心情。如果说能一遍画成的，咱就尽量去一遍画成，就是以少胜多的这样一个效果嘛。你像这样的，就是一遍能画成的效果，就尽量的不用第二种这种比较笨的方法啊。再有一种呢，就是色破墨。那色破墨怎么用呢？比方说画这个翠鸟的时候，比方说画翠鸟，这个是翠鸟的小翅膀、小背部。小背部的话呢，就可以先用这个墨色来打底。我就不把它画完了，因为咱们讲的主要是颜色这一块。那先用墨色去打底，之后呢，咱们再用这个颜色来覆盖。还记得吗？就是这个颜色实色是非常具有覆盖性强的，对吧？它既可以覆盖住颜色，也可以呢覆盖住墨色。比方用这个头绿，给它覆盖一下，给它覆盖一下。这个就是一个翠鸟的身体部分，对吧？这个就是墨和色如何去运用，这个就是用颜色去破墨色一种方法。当然，这个方法呢也适用于叶子。你比方说画了一个墨色的叶子，
那你画的这个叶子啊，画的墨色都太浓了，缺少变化，这个时候呢，也可以运用这种方法，运用那种色泼墨的方法，调一个实色，可以用三青啊、三绿啊，或者头青头绿，这些都可以用实色，然后呢，在它的基础上给它覆盖一下，这样这个颜色这个叶子呢，是不是显得就比之前要生动一点了，对吧？就这个颜色墨色就不是那么太死板了，它产生了一层变化啊，产生了一层变化。那么这个就是色泼墨啊和墨泼色这样一个用法。当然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贴色法。还有一种就是贴色法。贴色法的话，其实和那个还有一种就是比较简单的，这个也不能算成方法，就是一个染色的一个方法，就是像咱们画石头啊或者画背景的时候，对吧？打个比方说啊，大家举个例子。比方说画竹子，你想画一个晚上的夜晚的竹子，没有什么灯光，对吧？或者是你想画一个这个晚上的这个竹子比较暗的情况下，那怎么画呢？就可以用背景淡淡的黑色，淡淡的背景来刷一下，或者你想画一个雪竹，下雪的竹子，对吧？那你就需要把这个背景呢去染黑。那怎么染呢？这个就是一个染色的方法。当然，这个染的时候需要等晾干啊。课上的话，我就不等晾干了。不等干的话，就需要控制好这个水分。这样就是一个染色的方法，同染的一个染色方法。以上呢就是咱们常见到的一些用色的方法啊，常见到的一些用色方法。像染色的时候，想要画出雪景的效果，或者想要画出晚上的效果，底下可以和这个竹叶子和你所画的物象呢连接在一起，上面呢留白，这样一黑啊一个是连接着的，一个是没有连接上，那么就会产生一种对比，画面呢就丰富就好看了。以上就是咱们用色的一些方法吧。大家实际当中在运用的时候呢，可以产生更多的方法出来。这节课呢，这节算是基础的一个用色课，那么就先讲到这儿。之后的一些课程当中，咱们具体的颜色该怎么调啊？每个物象、每个植物、每个动物调色的方法呢，都是不一样的。具体的，咱们在之后的课程呢，再给大家细讲。